是把那个焊渣都。还是会卡丝感觉，一个6一个9怎么？那就倒过来了。控制器卡了，反面再来一遍。把那焊你焊，你把它反过来，从那边顺着走。看哪个用我它这边。开始吗？开始。有卡丝，不行。裸卡丝。好，开始。这现在都满公路了。